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菲利普王子，或者就是伊丽莎白这个女皇的老公的死讯。那死讯我们有时候又常常称为 obituary， 我们常常做 obituary， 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等一下再扯这个好，我们等一下会看到的包括一些单词，就是爵位。那我们在历史课就学过有公侯伯子男这五种不同的爵位。那英文或英国有没有类似这个同样的那个对应的版本呢？当然有，所以等一下我们就一个个来介绍。那所以有公爵、侯爵、伯爵、子爵、男爵这样子一路下去。那你觉得这个菲利普他的爵位在哪里啊？他会是伯爵、子爵、男爵吗？当然不是，因为他都已经是女王的老公了。他怎么可能还在这么低呢？所以他当然是一个公爵。等一下看公爵怎么说。然后爱丁堡这个字，这个地名的发音，我们等一下来稍微看一下。我也是到了台湾之后，我才学会这个字怎么念哦。因为说真的，台湾国际化的程度比我以前所待的加拿大还要广一点。因为在台湾，很多同学去欧洲、去英国、去美国各种地方去留学，所以其实台湾连接世界的这种触角，我觉得比多伦多还要再广一点点，我坦白说。 OK， 所以剩下一些词我们等一下再看。那我们接下来就进入他的正文这边。所以 obituary 他的副文，为什么会常讲副文呢？可能我是觉得，因为你的死讯要是能够登上媒体，表示你这个人在你某个领域里面的确是一个出类拔萃的人。像我们做过吴孟达达叔的，还有小鬼黄鸿升的，所以这些死讯都能够带给我们一些在该领域的一些我们可能平常比较不会接触到一些英文字词之类的。所以我们就来看他这边开始的报道。Prince Philip, husband of Queen Elizabeth II, is dead at 99. 所以99岁过世。Prince Philip, 所以他其实就是菲利普王子。那他因为他是 husband of Queen Elizabeth II, 所以这个二世我们就叫他 the second， 所以 Queen Elizabeth， 所以这个伊丽莎白这个名字也不是很好念哦， Elizabeth， 所以很多时候他会被缩写成了，例如说 Beth， 所以叫贝斯的女孩，或者叫 Eliza 也是有的，甚至叫 Lisa， 所以这都是这个很多名字都从这个名字出来。那下面就开始说了 ，The Duke of Edinburgh， 所以爱丁堡，所以他是爱丁堡的 Duke。Duke 就是公爵，爱丁堡公爵，那所以这是他的爵位的高度，所以他是一个公爵最高的。那爱丁堡呢，再刚念一次给你听，你看到他的爱丁堡这边这个 burgh 的结尾，你可能会以为他念作 Edinburgh， 可是不是，他的念法是 Edinburgh， 就一个 bra 做一个结尾 Edinburgh。 为什么这样？不要问我，反正有时候英文发音是非常不合理的，你知道吗？我在以前高中的时候，我们在读莎士比亚的时候，也有这么一个莎士比亚里面的一个角色的名字。我如果没记错啊，这个角色的名字叫做，好像是这样子拼。那这看起来像是 Glocester， 我确认一下有没有拼错。OK， Glou， 好，少一个 U 在里面 ，Sure， 所以这样应该就不会有红线了。所以那是怎么念呢、啊？你可能会想说这个念作 Gloucester， 可是不是，他的名字就叫做 Gloucester， 为什么？我说不出为什么，反正有时候英文就不讲理。好，所以我们回来这边看 Edinburgh， 所以 the Duke of Edinburgh， 所以 Duke 是公爵，所以他是爱丁堡公爵。那我们这边就补进去了，公爵就是 Duke。那我刚刚说了，我们全部要讲，那侯爵怎么说呢？我就先把它打给你看，公侯伯子男，侯爵就是Marquess， 那然后再来，伯爵是 Earl， 子爵叫做 Viscount， 然后男爵是 Baron， 我应该没有记错吧？我这边刚刚其实有找出来想要给大家看，所以我们跳过来这里看一下。Sure， 所以他这里你看，我直接找 Wikipedia 的 page 给你看。他这里有一个叫做 Peerage of England， 所以英国的什么是 Peerage 呢 ？Peer 这个词其实就是同辈、同才这样子，所以他把它加一个 age 结尾还是名词。那他其实翻译成中文就是贵族，所以英国的贵族。贵族还有另外一个词也很常看得到，所以我这边也打了一下给你看，这边有这个，如果你要讲贵族有这个字，可是还有另外一个字更常看到叫做 aristocracy。这个是反而是比较常看到的贵族的名词，那还有形容词 aristocratic，
aristocrat 是的另外一个名词，这样子，所以aristocracy 是它的这个总合起来的名词。所以这边我们下面就看到了，这边有我们刚刚这边看到有几个，像这样，所以这里有 duke、marquess、earl、viscount、baron， 所以几个字不是很好念的，就包括像第二个这个公侯侯爵的爵，这个侯爵 marquess。然后伯爵是 earl， 子爵是这里的 s 不发音，所以这念作 viscount。这 v i s 啊，你就想它跟死掉的死是同样押韵的，所以死是 die， 所以这里念成 vi。那加一个 count 就像 county 这个字是县 ，viscount 是继承同一个字，计算的算也是用 count 这个字，所以 viscount。那最后男爵叫 baron。我们再多补另外一个你该知道的知识，就是伯爵既然是 Earl， 你有没有听过英国的茶都叫做伯爵茶？有没有伯爵红茶？那伯爵红茶就是这个伯爵吗？没有错。所以说你在伯爵红茶的盒子上，你多半会看到 Earl Grey。那或许你一直以来都误会成有一个人的名字叫 Earl， 他姓 Grey， 不对，他姓 Grey， 他的爵位是 Earl。所以它叫做 Earl Grey。你如果不信我的话，我随便找了一个图片给你看。你看这些是很常看到的茶包装。你看到这边有一个 Earl Grey Tea， 对不对？所以 Earl 其实是它的爵位名称，而不是它的名字。它姓 Grey 是没有错，就是格雷五十道阴影的这个格雷 Grey。所以其实它叫格雷茶，格雷伯爵茶。OK， 所以公侯伯爵男 Duke Marquess Earl Viscount 跟 Baron。爱丁堡发音 Edinburgh。我们还没看完文章。So, the Duke of Edinburgh, who married a future queen in 1947, 她嫁给了这个后来变成了皇后，王后，在1947年的时候brought the monarchy into the 20th century, 对不起。But his occasional tactless comments hurt his image. 哇，她这辈子的一个注脚就是这一句话了。所以这里的 New York Times, 没错是 New York Times,写了长长落落长，这篇文章其实写的相当好、我甚至我看了一半，我还没看完，但是它里面非常多的生字，所以你要是自己觉得你的英文程度不错的话，我挑战你来读这个文章。但是他用这样的一句话来把他的人生啊 sum up 起来，而这一段话就让我觉得有点好笑，所以他反正是爱丁堡的公爵 ，the Duke of Edinburgh， 他娶了这个女皇，未来的女皇。那真正的动词在这里 ，brought the monarchy into the 20th century， 所以他把这个 monarchy 是什么词呢？就是他的这个皇室系统这样子，所以他把这个 monarchy 带进了20世纪。啊，对了，因为他从1921年出生，然后现在跨到了这个20th century 这样子。但是他偶尔的 tactless comments 伤了他的 image 啊、哦，所以你看。他们把他的人生 sum up 起来的一句话，竟然是他有的时候啊，不太有智慧的，就是有时候脱序的一些评论，却伤害了他自己的 image， 伤害了他的形象。好，我好像的确记得，在我小时候一路长大的过程中，我们有时候会听到菲利普这个，我一直差点脱口叫他国王，他不是，反正他是公爵就是，或者你叫他王子或许还是可以。所以这个菲利普王子就常常讲错话，所以 tactless 就是。不太有策略的，像 tactic 这个词就是策略啊、谋略之类的。tactless 它不太是哦，就是讲话不经大脑的一些这个 comment， 伤害到他的 image 啊，所以这辈子的结尾就是媒体认为他讲话不经大脑。Gosh，all right， 但我们还是多看几段。Prince Philip， the Duke of Edinburgh， 又来一次 ，husband of Queen Elizabeth II， father of Prince Charles and patriarch of a turbulent royal family。先看到这里，他好长一句话，或许我等一下再把完整读一次给你听。所以他先把他的头衔讲了一堆啦，所以哈，这个是爱丁堡的公爵啦，然后女王的老公啦，然后查尔斯王子的爸爸 ，Father of Prince Charles， 以及这个家庭的 Patriarch， 这个 Patriarch 就是家长，所以这边也打一下给你看，所以他是他们这个家族里的大家长，所以我们叫他 Patriarch。So, and patriarch of a turbulent royal family. Turbulent 就是很动荡的，你知道搭飞机的时候乱流叫做 turbulence， 所以动荡这个词我这边有稍微先用中文打一下，
其实还不止一个，我们等一下会看到另外一个词叫做 turmoil， 但没关系，我先打出来。所以，查尔斯王子的爸爸以及一个动荡的皇家的大家长，而这个皇家呢，是他一直寻求来想要确认不会是英国的最后一个皇室，所以是他让这个英国皇室继续下去，意思这边的话大概是这样的意思。动词终于出现了，动词出现就是死在礼拜五 ，died on Friday at Windsor Castle， 在温莎堡，那在英国 in England， 那他99岁。我把刚刚这个句子再完整的读一次给你听，重点就是 Prince Philip 死在周五，可中间就插了一大堆他人生中的各种头衔以及他的身份跟角色，所以再一次 ，Prince Philip， the Duke of Edinburgh， husband of Queen Elizabeth II， father of Prince Charles and patriarch of a turbulent royal family that he sought to ensure would not be Britain's last， died on Friday at Windsor Castle in England。He was 99, 99岁。好，下一句。His death was announced by Buckingham Palace, which said he passed away peacefully. 很好，死的是很安稳的。好，安详的过世。所以他的死讯呢，是从这个白金汉宫发表出来的。所以白金汉宫这边也是一个蛮 tricky 的字，他的发音也蛮有趣的，所以我们这边也稍微打一下。所以他是 Buckingham 加一个 H-A-M。H-A-M 你了解是那个火腿，可是我们不要想火腿这个字啊。但总之 ，ham 结尾的字是常出现在一些名字后面。我多打几个给你看，有一个叫做这个 graham， 我们好像把它翻译成葛汉还是葛涵，随便你。但我要讲的重点是，在这个的发音里面 ，h 往往是不发音的，所以这个字我曾经听过台湾的明星念错，他悄悄念成了 graham。Graham， no， 你听外国人念，他们一定念成 Graham， 所以要是你信这个 ，Hi Mr. Graham，Mr. Graham， 所以也不要把它只有一个 A 在里面而已，你不可以念成 Graham 是一克一公克 Graham，so this is a gram of sugar，OK，、okay? 所以一公克的糖，所以这个是 Graham， 再一次前面的信是 Graham，OK，、okay? 有还是虽然 H 没发音，可是那个 A 要拉长一点点。So Mr. Graham, OK? 那白金汉宫也是一样，这个 H 呢也是我看到网络上的一些音标，我刚找的一些资料是这个 H 要不要发行随便你，因为很多人把那个 H 的发音用一个括号把它用 parenthesis 把它包起来，所以你念成 Buckingham 大概也不是真的错，可是我比较常听到的就是 Buckingham 那个 H 的音就比较没有听得到这样。So his death was announced by Buckingham Palace, which said he passed away peacefully.那 peacefully 就安详的走了这样子。Philip had been hospitalized several times in recent years for various ailments, most recently in February, the palace said. 所以白金汉宫说他已经进出医院好几次，所以 hospitalized 这个词我们前几堂课好像有看到过，我也把它再打一次。Hospitalized 就是入院。So he had been hospitalized several times in recent years， 在最近几年好几次。For various ailments， 所以这里有一个词叫做 ailments， 也就是病。OK， 所以各种不同的病进了医院好多次，最近是在二月 ，most recently in February。好，那下一段再看下去，我们就再看一段，大概其实也差不多了。He died at just as Buckingham Palace was again in turmoil， 所以就在白金汉宫又出现了这一个动荡的时候，他就死掉了。He died just as Buckingham Palace was again in turmoil. 所以 turmoil 刚刚有打出来给你看，就动荡之类的这样子。所以我们常看到像政治动荡就叫做 political turmoil. 所以 Buckingham Palace is in turmoil. 为什么说它在动荡的状态呢？因为我常两三个礼拜前曾经做了一篇，就是那个王妃啊，梅根王妃啊，就抱怨说啊，你们皇室啊，种族歧视以及做人非常的不厚道。Cruelty 跟有一些 racism 在里面，然后上了欧普拉的秀谈啊这些的，所以王室只好说出来灭火啊什么的，所以这就是他所谓的王室的动荡了，家丑外扬了。所以逗点之后他就说了 ，This time over Oprah Winfrey's explosive televised interview last month， 所以好，所以这次是为了那在欧普拉的这个 explosive televised interview。爆炸性的电视访谈，上个月 last month with 谁呢？菲利普的孙子 with Philip's grandson Prince Harry and Harry's wife Meghan。
好，这句话我再重复读一次给你听。He died just as Buckingham Palace was again in turmoil. This time over Oprah Winfrey's explosive televised interview last month with Philip's grandson, Prince Harry, and Harry's wife, Meghan. The couple, in self-imposed exile in California, lodged accusations of racism and cruelty against members of the royal family. 所以他到底做了什么？所以这个夫妻们呢、啊，这一对 the couple， 在他们处于什么状态呢？他们处于一个 self-imposed exile in California， 他们躲在加州，而且是处于一个他们自己加诸在自己身上的一种 exile。那这个 exile 把它翻译成什么东西啊 ？exile 大概就是，我就想到达赖喇嘛，达赖喇嘛就是流亡的一个精神或者政治领袖，流亡，对不对？所以这两对，不要两对，这两个这一对夫妻，他们其实就仿佛流亡在加州一样，这样，而且是他们自己愿意的，所以也不是皇室把他们赶出来，他们就啊，你们有种族歧视，我们不要跟你们住在一起了，所以他们两个就搬来美国，所以这个叫做 self-imposed 这个是叫加诸这样子，所以加诸于自己身上的流亡。所以再看一次 ，the couple in self-imposed exile in California， 那丢了一堆这个控诉啊，丢往皇室的方向。所以这个丢啊，就是用 lodge 这个词，提出了一些，丢出了一些。So they lodged accusation 就是控诉，控诉什么呢 ？Racism， 刚刚讲过种族歧视，以及你们做人不厚道 ，cruelty against members of the royal family， 所以皇室的几个成员。All right。或许我们再看一段吧，这一段我觉得就非常难翻译了。我刚看到这里，我也觉得我这边要不要讲，我还是讲一下好了，因为漂亮的英文，我忍不住就想分享一下下，而我不可能讲得完，因为下面的文章还非常长，那它的难度都比较类似现在在讲的这一段。所以他开始介绍这个菲利普他的一生的一些这个过程，所以他身为这个王国里的 first gentleman， 什么叫 first gentleman？ 因为你知道那个，总统的老婆叫 First Lady 嘛，那问题是英国是女皇，那女皇的老公当然就叫做 First Man 嘛 ，First Gentleman，OK，、okay. 所以他是 the first gentleman in the land. Philip tried to shepherd into the 20th century a monarchy encrusted with the trappings of the 19th. 这句就写得真的漂亮，所以他试着来干嘛呢 ？Shepherd into the 20th century， 他试着把一个东西带进20世纪。那个带他竟然用的不是 bring， 他用的是 shepherd。shepherd 是什么？牧羊人。所以你就想象，他就像牧羊人一般，这样赶把这个王室啊，从19世纪带进了20世纪。所以这个动词用的多么的精准。所以牧羊人的这个名词 shepherd 竟然可以当成动词来使用。So he tried to shepherd into the 20th century. shepherd 什么东西进来呢 ？A monarchy 刚看过，就有王室。那这个王室呢，是镶满了19世纪的装饰品，所以这是一个有意象的一种好叙述方式。Encrust， 什么是 crust？crust， 我想到 crust， 第一个想到的就是 pizza， pizza 的外面那一圈面皮就叫做 crust。地球的地壳，也就是地球的最外层的那一壳，也就叫做 crust。所以我们就可以想到是外圈，所以你就想到了一个皇冠，它的外圈装满了19世纪的漂漂亮亮的装饰品，所以你就可以理解到，他就想要把19世纪的这个王室的这个镶满，仿佛是一个皇冠般，然后外面镶满了19世纪的这些风华情怀，他想要把它带进20世纪，所以里面的这些这个困难处啊，你就真的不言而喻。再把这句读一次给你听，他身为这一个哈，就是这个第一先生。As the first gentleman in the land, Philip tried to shepherd into the 20th century a monarch, a monarchy, 对不起, encrusted with the trappings of the 19th. But as pageantry was upstaged by scandal, as regal weddings were followed by sensational divorces, his mission, as he saw it, changed. 但是啊，当这个 pageantry 就是，其实 pageant 的意思 ，pageant。是选美，所以 pageantry 的加一个 tree 的名词，我开始觉得这段讲的蛮无聊的。可是请 bear with me， 因为这是漂亮的英文。所以这 pageantry 就是你看，像选美的时候，就各种不同的，就是
这种风华绝代啦、啊、这样的状态。所以，但是就是当这个王室的这种 pageantry 被推到了舞台的后面去，被谁啊？被丑闻。所以丑闻走到了台前，然后却把这个王室的这种风华推到了后面去。所以当这件事发生的时候，以及当这个王室的婚礼被一个大家一起用全球的眼球关注的一个离婚，被跟在后面的时候，好 ，again， 我又觉得这段讲的好烂，但不管。所以当这两件事发生的时候，那他的任务呢就改变了。他的任务就是，只要我们能够把皇室保住，也真的就够了这样子，因为大家已经没有那么尊重王室了。所以你看，大家宁愿看 scandal， 大家宁愿看你华丽的离婚 ，right？ 华丽的离婚，就我很想讲的，大概他想说的大概就是可能是 Prince Diana 的离婚这样子。所以用这一段来顺便提了一下他的历史，所以我把这段再读一次给你听。But as pageantry was upstaged， 这 upstage 我刚刚没讲哈，就 upstage 的意思就是退到幕后去。OK， 所以被推去了，不是幕后，对不起，就是一个舞台哈。你知道，像舞台上演舞台剧的时候，可能会有演员走到台前一点，让观众看着他。那现在没有在讲话的演员们，可能就退后一点点。那等到换你讲话了，你再往前走，然后刚讲完话的人可能就往后退。所以这个就叫做 upstage。upstage 就是退到后面去一点点。所以这边说了 ，But as pageantry was upstaged by scandal， as regal weddings were followed by sensational divorces， 所以随着这件事，以及随着那件事。His mission, as he saw it, changed. 他的任务改变了。Now it was to help preserve the crown itself. 现在他就只是想把王室保好，也就够了这样。OK， 所以我们讲到这里其实也差不多了，希望你今天有学到点什么。我刚讲那段有点卡卡了，但是I'm trying my best. 好，所以公侯伯子男，我们小小复习一下下。或许对很多人来说这才是重点，可是我会觉得 no。你如果能把后面漂亮英文看懂才是重点，你会记公侯伯子男又有什么了不起？所以事实上我只是想用公侯伯子男把你引进来而已。那我最希望的是你可以去登录这个网页，就New York Times 这个报道，落落长漂亮的英文去读一读，等到你读一读却哇靠，这怎么那么难，难又怎样，然后你再回去读高中的东西，你再回去读多亿的难度的东西，你就会觉得那个好简单的。事实上英文就这么一回事，你要先要逼着你自己偶尔去读困难的东西，这才是学习正确的方式。So, again, Duke, 公爵 Duke, 侯爵 Marquess, 伯爵 Earl, 子爵 Viscount, 那最后男爵 Baron, 公侯伯子男。爱丁堡的发音 Edinburgh, 那含美式的发音好像会念成 Edinburgh, 可是下面的英国人全部在骂说啊，美国人念法不对， Edinburgh 就对了， Edinburgh。 Patriarch 是他是讲说他是他们家里的大家长， Yeah, sure, OK。 然后贵族Peerage 或者是 Aristocracy Aristocrat Aristocratic 这样。那然后刚刚说一个名字也不好念，看起来不像他真正的念法， Gloucester 动荡， Turbulent Turmoil 都可以是动荡。然后副文 Obituary Obit。 所以我们今天讲的是 Prince Philip 的 Obituary， 白金汉宫 Buckingham。 然后最后刚讲到一个这两个人现在处于一个自己流亡自己的状态， In exile 好吧，我们讲到这边，谢谢你今天的收看，我是 Paul， 我们明天见。